首先移动你的重心，从一个角度移过去，不要想做造型，先移过去，同时跨度你看会有高低，跨度会有高低，这是第一下，这第一下摄影师先第一下，然后第二站的时候男生左背推起来，蹦头抬高，不要做倾斜，平的平的，女生也是平的，然后接下来怎么样让女生踢腿呢，男生你的膝盖会慢慢伸起来，右胯托给他，然后女生得到信号，然后他就会踢腿，男生头部会有一个跟女生脚尖走的过程。 OK， 因为我们这里设计的是一个往高的踢腿，是一个本来是在一个低的位置上，完了之后我要升高他踢腿，那么男生你这个胯位一定要给着他，给着他头位头位头位，跟着他这个脚，然后你再去接后面。 OK， 试一次，我们准备共同来试一次，我们看他们来一次，准备，你看这个七二三八二三一二三二二三 A 三二三四二三。三，二三，四二三，这样